小菠萝。今天我们来吃奶酪棒。这个蘸不了呀。Hello， 我们今天来吃琥珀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小自行车糖果，先吃这个绿色的。Hello， 我们今天来吃惊喜套餐。
我们先来吃这个薯条。煎蛋，有2个小汉堡。